许要比天还高。云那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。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，啦啦啦啦。风它轻轻吹过来，梦像翅膀，流星天空中划过，穿越时空，回到这梦想的地方。逃离星星球下，救命啊！希望他们几个能尽快找回超人。什么？你们是想背着我们给我们一个生日惊喜？什么？我们离开的时候，怪兽袭击了星星球？什么？怪兽还抓走了酋长和博士？什么？原来我们离开星星球了。我们快回去救他们！等等，这些不是乐乐你故意骗我们回去的恶作剧吧？不是不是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拿照片的时候看到旁边的日历上写着惊喜。那这些都是真的，我们得赶紧回去。找谁？什么？这不是困的喵大使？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我看你寻了无聊，来跟你玩花绳。没本事就不要出来丢人现眼。爸爸，你电话关机了，我只好打电话给怪兽。超人们正在飞回星星球。太好了，我现在就去救酋长和翟博士。开心超人来了，开心铁球，不要这么多，花心慈，主角都没出招就打完了，不公平啊！花心慈里钻，谁说猫狗是死对头？看你们俩合作挺顺利的嘛。对呀，话说我们两个星球是为什么吵起来的呀？好像是因为当年还在地球的时候，光彩星人祖先抢走喵美星人祖先抓老鼠的工作。就这么点事儿啊？都过去几千年了。别光站着说话，来坐下，边喝茶边聊。你们两个能不能松开，我们再叙旧啊？开心超人，快救我们出去！原来你们没事，太好了！早料到他们会回来，所以准备了这个陷阱。糟了，超人们十分危险。这段时间给你们添了这么多麻烦，这次就交给我吧。别抢我的台词儿啊！都让开，让我这个主角来试试。芝麻开门！哎呀，超人们，明年的今天就是你们的忌日。怪兽躲上！老猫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老虎？别忘了翟博士。
超人们保护了我们这么久，这次就让我们保护超人们呀！飞船自毁倒数十秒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系统故障，系统故障，系统故障。啊！你们没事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建飞船的时候，我不小心将自毁装置上的一颗重要的螺丝弄丢了。怪兽们，给我上！这一次给他们动真格的。三个星球就是好盟友了。我还有急事要办，就不送了。再见。你们真的不打算陪我们过完生日再走吗？还是不了。通过这次的事情，我发现了和平的重要性。旺财星和喵美星正要发生大规模战争，我们得赶快将和平的理念带回去。对，我们还带了象征和平的和平鸽回去。可可，和平鸽呢？再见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
酋长被行刺中了魔法，昏迷不醒。七星桥，我来了！我欢欣大海，欢欣山脉，我欢欣沙漠，处处充满色彩，美丽的地方。要比天还高，云啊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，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，啦啦啦啦，风啊轻轻吹过来，梦像翅膀，流星天空中划过，穿越时空，回到这梦想的地方。我们只需要比天还高。